冲击起司哈，加上4寸的研磨粉，然后贴菜瓜布。哦，可能我们刷锅子的时候再加研磨器，有时候会比较方便。那有时候清洁我们可以网络上面找这种6角柄的清洁刷，有时候刷厕所或者是刷一些比较脏污的污垢会比较方便啊。那当然，因为这是电子产品哦，所以在使用的状况下，可能要预防可能水去泼到。那你可以加个那个延长杆或者30公分，比较不会去溅到水啊，不然等下烧掉是比较麻烦的哦。像类似像这个，刷清洁很快哦。比如说脏污，有时候比较脏污，有时候刷真的是省力多了。